那么冠心病引起的心衰呢，它不是一天发生的，它是一个漫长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基础病的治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高血压的病人要血压控制，糖尿病的病人血糖控制，高血脂的患者要把血脂紊乱给它控制好。那么另外呢，在生活方式上面，我们也会教病人，注意不要过度的劳累，饮食呢要清淡，不要摄入太多的盐啊。另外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戒烟，不能抽烟。还有一个平时呢要增加适当的锻炼，增强自己的体质，防止感染。有时候一次严重的感冒或者上呼吸道感染，它就会使得心衰忧烦加重，甚至有可能就危及生命。所以说我们在平时除了这些措施以外，还结合我们医院的特点，就是积极的对症问病人开展冬病夏治。今天我们的主题呢是和热量有关的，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先来看一段视频。将2个烧杯中分别倒入50毫升冷水，测的水温为29度。将1号烧杯放在室外30度左右的环境下，再将2号烧杯放在冰箱20度左右的环境下，同时加热5分钟。最后测得1号烧杯水温为82度，2号烧杯水温为62度。通过视频呢，我们发现啊，室外的温度是30度，而冰箱的温度呢不到20度。加热同样的时间，2杯水的温度相差很多。专家告诉我啊，说这个实验呢和我们今天要说的话题是有关系的。那我想先请问现场的朋友，你们能不能猜到是什么呢？有没有人知道？来，这位。猜测是和热量有关，但具体是什么还不太清楚。可能跟热量有关是吧？对。好，还有没有？好，这位。这个实验让我想起了冰火两重天，但是要说和疾病有关，确实不知道。感觉冰火两重天，但是你要说跟疾病有关吧，还确实不知道。看来大家都猜不到啊，具体说的是什么呢？马上请出我们今天的专家滕主任。滕世超，江苏省中医院老年医学科主任中医师，南京中医药大学医学博士、教授，现任江苏省中西医结合学会老年医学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中华中医药学会老年分会常务委员等，擅长糖尿病及其并发症、甲状腺疾病、代谢综合征等内分泌代谢疾病、老年心脑血管等疾病的中医及中西医结合诊治。欢迎滕主任，您好啊！我们刚刚开场看这个视频啊，但是呢，我们问了大家，好像确实好像又是跟热量相关，又是跟这个冰火两重天啊那种有关系的。可是到底要表达的是什么呀？每个人呢看了这个小视频以后，可能有每个人的理解。那么作为医生来讲呢，我在想啊，这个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要想做一件事情，怎么能把它做到一个事半功倍？那比如说在这个小视频里面，它要同样的，比如烧5分钟，我想看看温度，想把它提升。如果你是在外面像这个炎热的夏季，和你在一个比较低的，比如说在冰箱里面，你用相同的时间升高的温度是不一样的，因为有一部分能量是丢失了。所以这就想到我们现在各大医院里边如火如荼开展的冬病夏治，事实上也是这么一个道理。比如说他这个阳气虚，我要想在冬天去治疗，和在夏天治疗，那么是不一样的。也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视频给大家提供的这个，其实是想反映冬病夏治这样一个原理。有一点从一个角度能说明这个哈。好啊，那么具体什么病属于冬病呢？冬病呢，事实上它并不是具体的一个疾病指的是有这几层意思。一个呢是冬天容易发生，第二个就这个病实际它不是冬天生的，但是在冬天呢它就会加重，体现这2层意思叫冬病。一个是冬天容易发生，第二个冬天容易加重。对。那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特点呢？这些冬病，我讲个具体的例子，可能更好理解。
那我们总是见到有一些老年人，他一到冬天，他这个腿啊，他就疼，哦，有些老寒腿。嗯，还有一些人呢，一到冬天他就拉肚子，就寒性的腹泻，咳嗽、咳痰，气喘，就老慢支，冬天它就会加重。我们把这一类疾病呢，都可以笼统地称为叫冬病。因为这一类的疾病呢，往往是虚寒性的，或者就阳虚。那大家在同样的温度下，他比别的人可能衣服要多穿一点。他感觉呢，风吹到身上，感觉到哟，他感觉明显。就是同样的风，有人觉得冷，有人不觉得，是吧？对对对。哎，那为什么有的人他就阳虚，有的人就阴虚？这个阳虚它的根本原因是什么呢？阳虚和阴虚，它跟人的体质因素有关。这个我人啊分9种体质。9种。阴虚、阳虚都是其中的一种。那么这是先天的，父母给你的。但是我们更多的呢，一些阴虚啊，还是阳虚啊，都是后天，跟后天是密切相关的。那么就是后天摄养，它也会导致，比如说眼色不洁，这是最多见的。那我经常见到有些人啊，这个夏天回来时候，拿着冰箱里边的东西，冰水也好，冰棒也罢，对吧？拿过来就喝，而且是吃的很多。无节制的喝，这叫饮食不节。那么还有一部分呢，这个叫劳倦所伤。他这个平时啊，我们实际上应该是叫劳逸结合。但这部分人呢，他这个过劳，那么他就会容易呛发身体的阳气，也会造成阳气虚弱。那么还有一部分是生病以后，比如说创伤、手术。一个大的疾病，比如肿瘤，消化道出血等等，这也会伤人的阳气，就是大病初愈、大病之后，等等有很多的，这些主要是这些。刚刚说到这些都是阳虚的一些原因哈。那我想问一下滕主任，就是平时在您的门诊当中啊，一般来咨询这个冬病的是哪些比较多呢？比较常见呢？老年人当中呢，一般来讲呢，就是心衰的病人。心衰。慢性心衰的病人是比较多的。心衰呢，在中医上属于心悸啊、正中啊、痰饮啊、胸痹啊，那么这个范畴。那么心衰顾名思义啊，它都是心脏疾病的最后的环节，心脏衰竭嘛。心脏就是一个人体的这么一个泵，动力泵，泵衰竭了，就像汽车的发动机，那就是最严重的问题。所以说这是一类严重的危害人体健康的这么一类疾病，所以要重视。如果是慢性心衰的话，它这个严重程度会造成什么样的后果呢？严重心衰，那轻的像缓解期，那么它会对你的生活质量造成影响。比如说你经常的会出现一些咳嗽啊、气喘呐、胸闷呐、呼吸困难啊，稍微动一动或者爬楼梯啊、走路，就感觉到喘气、胸闷。那么如果在一定的，比如说感染啊这些诱因的作用下，它可能会加重。那么这个时候心衰加重以后，如果治疗适当或者不及时，那可能危及生命。目前我国的老年人的心衰这个比例大概是什么样的？心衰的比例应该是相当的这种重。有人把这个心衰啊作为一个21世纪那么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疾病。那么50%的关键心衰患者，他确诊以后，往往在5年内他就死亡。如果在随着年龄的增加，他这心衰的发病率会增加。那么70岁以上的老年人当中，每10个人当中就有一个心衰患者。所以说这个心衰呢，我们一定，特别是老年人啊，那么一定要重视。而且心衰一旦形成以后，它就是一个进展性的、不可逆的。不可逆了。不可逆，所以我们平时就要重视。好，那么具体的这个慢性心衰的患者平时会有哪些表现呢？这样子，我来这个结合一个道具，
给大家来介绍介绍。好，好，我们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心脏的模型哈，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慢性心衰呢，一般会有什么样的一些症状表现？这个是一个心脏的模型哈，这边就是一个左心室左心房、右心室、右心房。那我们看到，如果是心衰的时候呢，最主要的我们讲就是左心衰。主要在左边。这个心脏收缩的呢，它泵的血功能差了。血不够用了，那我们就会出现，首先第一个会出现什么呢？呼吸困难。我来看一下。会出现呼吸困难。呼吸困难。另外呢，会引起一些什么呢？就是肺淤血的症状。它还会出现一个什么？咳嗽、咳痰。咳嗽咳痰。人缺血以后呢，还会表现为一个什么？头昏、心慌。那么整个人呢，表现处在一个乏力，感觉到人处在一个整个一天晚没有力气。疲倦乏力的，对，这是一个常见的一个表现。所以走一走就觉得比较喘。对，严重的影响生活质量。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慢性心衰常见症状。常见的一些症状。如果要是出现，稍微运动一下就喘不上气呀，有的时候觉得头晕啊、恶心不舒服啊，一定要及时就医。那既然我们说慢性心衰危害这么大所以一定要结合我们今天讲到的冬病夏治的这个理念，具体是怎么样来进行治疗的呢？除了我们日常需要一些常规的一些西药用药以外呢，那么我们还注重像这种慢病要缓治。未病先防，不要等到加重了我们再去治疗。所以说呢，我们通常会采用一些这个特色治疗的方案，对这种慢性的心衰治疗，应该说效果还是不错的。慢性心衰事实上有很多的病因，但是临床上大部分呢都是由冠心病引起来的。我重点的就给大家介绍一下冠心病引起来的这种慢性的心衰。那么冠心病引起的心衰呢，它不是一天发生的，它是一个漫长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基础病的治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高血压的病人要血压控制，糖尿病的病人血糖控制，高血脂的患者要把血脂紊乱给它控制好。那么另外呢，在生活方式上面，我们也会教病人注意不要过度的劳累，饮食呢要清淡，不要摄入太多的盐啊。另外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戒烟，不能抽烟。还有一个平时呢要增加适当的锻炼，增强自己的体质，防止感染。有时候一次严重的感冒或者上呼吸道感染，它就会使得心衰忧犯加重，甚至有可能就危及生命。所以说我们在平时除了这些措施以外，还结合我们医院的特点，就是积极的对症问病人开展冬病夏治。常规的进行一些像三伏贴艾灸啊、刮痧啊、平衡火罐啊。中医的这些治疗方法。对。那为什么在这个季节运用中医的治疗方法效果会好啊？做一件事情确实是要因势利导，乘势而上。你要补充阳气，那么在这个炎热的夏季，天人相应，对吧？人自然界都处在一个阳气旺盛的这么一个阶段状态，那么这个时候，你去用温阳补阳的方法，它效果就比较好。另外呢，穴位贴敷，由于夏天的人的这个整个处在一个血液循环旺盛，毛孔啊都在开放的状态。那么你药物在穴位上贴敷以后啊，它就很容易被吸收，而且它的这个药物的生物利用度会增加，所以会起到比平时，比如你汗毛孔关闭、紧缩的时候效果会好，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皮肤的角质层的含水量和这个环境的相对湿度，它也是很密切的。你用药物贴敷以后呢，它就会在局部形成一个汗液就难以蒸发扩散的一个密闭状态，
那么这样子呢，也会保证我们药物贴敷的效果。另外，我还要说一个哈，3伏贴，我们用这个药物和这个非3伏贴，比如说在冬天，你同样的去用同样的药物，在同样的穴位，那明显的效果就不一样。不一样。哎，哦，夏天效果好。所以说这个也是临床经验的总结。是。好，那我们滕主任刚刚说了很多，我觉得您说的最多的这个治疗的方法，可能就是这个服贴啊，特别说到那个3伏贴，那个服贴具体是什么样的？今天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可以啊，我今天我还请了我们那个董老师。好，那我们来有请。那我们先请滕主任给我们介绍一下。那么这个贴敷的方子呢，主要是根据清代的张氏医通所载这个古方。改良而成的。每年呢，我们都会根据门诊贴敷的实际使用效果，然后不断的总结，然后很规范的去操作它。每一年我们在开展贴敷治疗之前呢，都要依据严格的流程，到医务部门去备案，而且这个有标准的 SOP。这个药丸呢，它是芳香圆润、紧实，而且不散，贴敷起来呢非常方便。而且容易储存。好，那我们这些贴敷的这个药丸是装在这个里面的，是吧？我们来看一下啊，比较紧实，刚刚您说的啊，圆润，而且你看正好附在这个贴敷这个位置上，它又不大。哦，是的，不容易散，一颗一颗的啊。那这里面都是有哪些中药成分呢？这个方子呢，实际上每个医院都有它的所谓的保密处方。当然我这个保密是指的是引号实际是临床工作当中总结过来的，每年改进。比如说疗效更好，副作用更小，那保密就保在这地方所以我们在这儿呢也会保密了主要的有蟹白桂枝川芎白芥子细辛生姜这一类作为一个基本的处方，每年呢，也会根据既往的一些临床经验和今年的气候特点做适当的增加。好，这是我们刚刚滕主任介绍的这个敷贴那我看桌上还有一些，这些是什么呢？除了常规开展3伏贴以外呢，还在冬病夏治的内容里边，夏治里边还有很多的内容呢。那么由于这个场地限制我们没法一一展示，不能全部展示对，我们请董老师给大家具体介绍一下。好。这是奇灸，我们会提前将艾绒做成艾柱，然后将艾柱放在我们的神阙穴上。神阙穴是我们任脉上的一个要穴。夏天去用艾柱艾灸神阙穴，可以调气血，就是肚脐那儿嘛。对，肚脐，对，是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这个是不会散的是吧？不会但是拿起来的时候也要轻一点，轻拿轻放。除了奇灸，我们还有就是要隔姜灸或者隔盐灸、隔药粉灸，这个需要就是医生根据病人的病情进行辩证，不同的情况进行不同的祈灸的方法，还有这个是我们会采用一些工具，将艾条点燃以后插入艾灸盒，将旁边的侧孔打开，然后放在病人一些比较平坦的部位，比如说腹部、腰背部、肩背部这种比较平坦的部位。老人他经常是有一些关节疼痛、腰痛或者就是腹胀、腹泻，就用艾灸的效果都是比较好的。刚刚滕主任给我们介绍了冬病夏治的常用方法，对于患有慢性心衰等心功能不佳的患者来说，在这个季节可以通过3伏贴、刮痧以及平衡火罐等方法来改善症状。下面董护士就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具体的操作。临床上我们可以选取心腧穴、膏肓穴和肾腧穴。首先找到患者的肩胛骨下角，视平第7胸椎，向上数2个胸椎，找到第5胸椎，旁开2横指即为心腧穴。再将制作好的3伏贴直接贴敷上去即可。再从第5胸椎向上数1个胸椎，找到第4胸椎，旁
旁开4横指即为膏肓穴，再将制作好的3伏贴直接贴敷上去即可。最后找到患者的髂前上棘，向后连线的终点为第4腰椎棘突下，向上数2个腰椎，旁开2横指即为肾腧穴，同样将制作好的3伏贴直接贴敷上去即可。下面给大家展示刮痧操作。先在刮痧部位涂抹少许刮痧油，再用刮痧板从腋窝极泉穴开始，沿手臂内侧至手小指末端的循经重复进行刮痧，能够起到预防心血管疾病、改善心悸、胸闷等症状的作用。最后给大家展示平衡火罐的具体操作。平衡火罐是以中医基本理论为基础，联合运用闪罐、揉罐、走罐、抖罐、流罐等手法，来激活腰背部皮下沉睡的免疫细胞，来调节脏腑气机，以达到温经散寒、祛风除湿、清热泻火、行气通络等功效。这个要贴多久啊？一般就是我们的3伏贴的话，是按照我们的3伏的时间，一般分为伏前贴、初伏、中伏、末伏和伏后加强阶段。我们一般是贴5个时间，每个时间段是连贴3天，贴4到6小时。在贴敷的过程中呢，就是建议病人不要去吹空调和电扇，就是不要立刻去洗澡。如果说局部有一些瘙痒，就不要用手去搔抓它。4到6小时以后，接下来以后再去洗澡。洗澡的温度就是建议不要太冷。如果说有些人就是局部起了一些比较小的水泡，那也是正常的现象。提前一点把贴敷接下来就可以了。如果说起了很大的水泡，是建议到医院去就医的。刚刚呢，滕主任和董老师啊，给我们现场进行了介绍，我们也了解到了江苏省中医院敷贴这样一个特色的中医治疗方法啊。那对于慢性心衰的这些患者来说，我们说做好这个慢性病的管理也是一个长期的过程啊。最后有没有什么需要提醒大家的？总之呢，一定是未病先防啊，疾病防变。所以中医的冬病夏治，今天给大家传递的是这么一个理念，啊，这是一个治疗手段，重在于我们平时从点滴做起，从生活方式，啊，从预防这感冒、防止感染，从戒烟，从饮食，我想，这个最大限度的能够延缓疾病的进展，控制症状，改善病人的生活质量。孩子牙齿畸形怎么办？韩爽，合肥市口腔医院正畸2科主任医师。牙齿畸形分为很多种，那包括呢地包天、牙缝过大或者是牙列拥挤，还有一些呢是我们家长俗称的龅牙、虎牙等等。牙齿畸形呢，它和先天因素呢有很大的关系，但是呢还有一些是跟孩子的不良习惯有关。比如说我们孩子在写作业的时候喜欢咬铅笔，思考问题的时候喜欢咬手，还有呢咬嘴唇、吐舌等等。那么出现这些问题的时候，我们什么时候带孩子去医院做矫正呢？首先，7岁左右是一个牙齿的矫正黄金期，7岁左右正好是孩子的牙齿在替换的阶段，口腔内呢乳恒牙交替存在，所以呢会出现很多问题，比如说呢有乳牙滞留，还有呢恒牙阻生等等。有些孩子的乳牙保护的不好，产生了龋病、牙髓病之后，进而产生根尖脓肿，会导致恒牙的位置发生改变，影响恒牙的正常萌出。这类情况呢，我们一定要早发现、早治疗。如果恒牙萌出困难，我们是需要正畸医生来积极参与，及时帮助对恒牙进行助萌等等。另外，我们医生还会利用生长发育的特点，
对一些骨骼畸形的小朋友进行早期干预治疗，比如说俗称的地包天，还有下颌后缩。这些骨骼畸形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逐渐加重，影响颌面部骨骼的生长发育和美观，所以这类侧颌畸形我们一定需要提前治疗。12到14岁这个阶段，我们的恒牙基本替换完成了，还希望各位家长能引起重视，抓住我们矫正的黄金期。孩子早期矫正是非常重要的，对于医生的专业度要求非常高，因此我们家长在选择矫治大夫的时候，一定要选择专业的正畸医生来帮孩子进行诊断治疗，才能实现满意的效果。切不能随便通过网络购买所谓的定制牙套，以免得不偿失。口腔问题不仅影响健康、影响美观，更关乎孩子的自信。家长不仅要注意培养孩子良好的口腔习惯，更要学会科学护理。避免孩子牙齿畸形的相关知识，您都记住了吗？